今天我用这么多水果做一个彩虹蛋糕。大家好呀，我是喵，和你都想了解的秋刀鱼。今天我要做一个这个样子的彩虹蛋糕，它每一个颜色都是不同口味的慕斯，另外还有装饰的翻糖星星、奶油云朵。今天我要用一个特别的方法来实现这个造型。先来做紫色蓝莓慕斯，熬一个蓝莓酱，把熬好的果酱、牛奶还有砂糖都放进去，我那个特别的方法就是靠这一组慕斯圈，总共七个慕斯圈，直接给你们演示一下这个方法吧。先把倒数第二个圈下面绷上保鲜膜，把慕斯倒进去之后冷藏定型，脱模之后放冰箱冷冻。这个时候来做蓝色，我觉得蝶豆花没什么味道，所以我加了点茶叶，倒一点点热水把这个颜色泡出来。蓝色的水果真的是太难找了，我怎么也想不到什么水果做出来是蓝色的，所以我只能用蝶豆花了。哇，这个颜色就蓝得很深邃。先试一下它的上色能力，我都倒了四勺了才这个颜色，灰不拉几的。算了算了，还是加色素吧，现在就蓝了。加入打到六分发的奶油之后，它颜色还会变浅一点。然后我这个方法就是把冻硬的蓝莓慕斯放到慕斯圈里面，把蝶豆花乳酪慕斯给填进去，抹抹平，放冰箱冷冻定型之后脱模，然后继续放冰箱冷冻着。所以我这个方法就是这样一层一层的叠加上去。第三个呢，又把抹茶慕斯给填进去。下一个黄色芒果慕斯，把芒果肉打成果泥，下一个颜色橙色木瓜慕斯。要做橙色的我就只想到木瓜，不然你们还有什么建议？木瓜也把它打成果泥，哎，明明是橙色的果肉，为什么加了奶油之后就变黄了？加一点红色色素，哎，这样就成了。把木瓜慕斯填进去，最后一个红色西瓜慕斯，哇，好红啊，感觉应该很甜呢。榨点西瓜汁儿，待会儿整一杯冰镇西瓜汁儿吧。西瓜慕斯部分，看这个橘里橘气的颜色，加了奶油之后肯定更浅了，一点都不红。还好我冰箱里面有冷冻的树莓果泥。取一片杏仁蛋糕片，先在上面薄薄的抹一层西瓜慕斯，把冻硬的橙黄绿蓝紫放上去，然后再把红色的西瓜慕斯挤进去，等待看最后的效果啦。把整个蛋糕都完全解冻，哇，现在这个颜色好鲜艳啊。先对半切，然后用最小的那个慕斯圈把中间那块取下来，这样彩虹的样子就有了。挤上打发的鲜奶油，再放上两颗翻糖星星，好吧，彩虹蛋糕完成。必须要尝一下它的味道，哎，居然还真的保留下来一点花茶的味道。哇，芒果慕斯好甜啊，今天买的芒果太甜了，应该少放一点糖的。一口气拥有了一道彩虹，还有六个口味的慕斯，可真是奢侈呀。还有一些慕斯的边角料，